吃一只鸡，再吃大羊排。先来一个小鸡腿儿，哎，先来一个小鸡腿儿。嗯，真香。来个鸡腿儿啊！待会儿再给我来个大羊排。这个是我妈妈给我炖的。今天我的肉是妈妈给我做的。我爸这几天不在，我爸这几天就当他请假了。 嗯，今天妈妈炖这个鸡好烂乎啊！你多大了？我二十一、二十二虚岁。嗯，都已经炖的烂烂乎乎的了。你是小孩子吗？ 不是老铁，脖子一会儿擦，老铁脖子一会儿擦，崩的油，妈给我擦擦脖子呗，我手上都是油。我看哪，嗯。 再来个小鸡翅，再来个鸡翅，来个鸡翅吧。海带需要冷冻还是要保鲜啊？需要保鲜。妈妈真好呀、啊，妈妈陪着我直播，妈妈给我打下手，你们给我点点红心，姐妹们。 咱们把报莹莹把爱心点到两万啊！一会儿莹莹给你们送个福利，要说声谢谢。是的，谢谢妈妈。让我妈妈再给我拿个大羊排。你的脸比以前漂亮多了，我打瘦脸针了。我打瘦脸针了，老铁。哎呀，再来个鸡腿。 说说瘦脸针吧，瘦脸针是妈妈年前的时候带着我去打的，妈妈给我打的，花了两千块钱，我妈请我的。我妈花了两万做了双眼皮儿，花了两千请我打做了个瘦脸针。我这两年直播都是我妈陪着我、啊，你干饭，我写作业。 我已经好久没有写过作业了，你们给我点点关注，以后一会儿给你们送点小礼物。我今天涨点粉，不卖货。 吃那么多干啥呀？饿了，我很能吃。你们有没有不喜欢吃鸡屁股的？我就不喜欢吃鸡屁股。掐头